呀，想着了做啥子？上也能吃，上也不嫌。看看这上手就见了吧，这哪搞的呢？一瓜子能反过水来了，过上招呼相谁了？哎，这也不顶事。哎呀，太多了。哎呀，这晓得慢慢的出花跳了。哎呀，哎，装里面怎么路叉叉的了？装里面啊！早上放茶走的走高一人，两房附近，等一会儿才能吃。想也没拉开呀！哎，一个油茶。哎呀，这个还是有合适的感觉了嘛？嘿嘿。